谈到创业，我就还蛮好奇，因为我相信现场很多朋友都是慕了 The Newsland 关键评论网而来的啦。那既然我们今天这个活动是一个就业博览会，身为创办人，是不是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您在关键评论网大概需要什么样的创业团队？这些团队需要什么样的人格特质？那你觉得什么样的伙伴，有什么样子的人格特质或是一些专业技巧，更适合加入你的公司 ？OK，公司内部的一个笑话，我们现在包括实习生的话，我们大概公司内部有30几个，大概40个人。然后我们有一次算过，公司内部员工的平均年龄大概26岁，所以我反而已经是倒数第3还是第4大的。然后公司内部的一个精神的一个笑话就是，我们就是一群20、30岁的小孩子这一辈的这个世代，然后大家与其整天都骂来骂去，说媒体乱七八糟啊，谁对不起我啊，媒体是垃圾啊，谁混蛋啊，谁下台这些东西的，与其整天这样指责谁的错，那我们还不如就一群小孩子自己尝试做一个我们觉得我们想要看到的一个独立媒体，尽量不要新三色，尽量不要有政治倾向，尽量不要有企业的包袱，说我们要洗脑你。所以我们会 hire 的人往往都是这样子，不管他是编辑也好 ，IT 也好，业务团队也好，那个 marketing 也好，或者是制作影音的也好，我们就专门喜欢 hire 那种大学刚毕业，然后对于改变社会，会对媒体有极大兴趣的，或者是大概在传统媒体做了大概5到10年，我们不会去 hire 一个已经做到50、60岁的人，然后再把他从报纸挖过来，那就有点过去30年都卡在传统业，那就太 over 了。但是我们会去挖那种。或许你做了3年杂志、3年报纸、3年电视，然后你对于现在媒体状况感到非常非常的无奈，或者是想要发挥更多，然后我们都会跟他讲说，你现在对你的工作会不会很生气？假设你很生气，然后但是你又想要做点什么，那就加入我们吧。所以其实那个精神是非常非常简单的。我每次都开玩笑说，就是一群在座的各位，就是一群我们的同学，就是一群我们这一辈的人。就是我们看到一个我们觉得有趣，然后又值得改变的一个社会问题，那我们就是自己试试看。所以，假如这个精神、那种感觉是对你而言是很 fit 的话，那我们想要找的就是这种人。我们没有什么上班打卡，下班打卡这种制度，也不用跟主管约说几点要开会。我们就是一个新创事业的那种精神，所以我们就是永远要越快越有精神。然后赶快想出一个方法，一直往前冲。所以公司内部的气氛的话，应该是能够3个人完成的就不要5个人，能够3分钟就不要5分钟，永远是越快越好，就不用废话的就不要废话，不要开会就不要开会，不要浪费时间不要浪费时间。所以就是永远快。然后大家是非常非常 open 的，实习生跟 full time 大家全都坐在一起，全部都坐在旁边。然后我们大概有，再回想起来，大概有1半的员工都是从我们实习生毕业之后 hire 进来的，所以我们就是很在乎年轻人这种心声。我举个比较有趣的例子，我们公司最早期的投资者是华盛顿邮报，所以华盛顿邮报是个很 minor 的投资者，但是很早就加入我们了。然后之前华盛顿邮报的一个总编辑，是我们现在的董事，然后所以大概每半年他们会飞过来开一次董事会。那这个华盛顿邮报总编辑是个美国白人，大概55岁，年纪也蛮大的。然后3个月前在我们台北 office 开会的时候，我们就来讨论说我们的编辑团队。平均年龄大概27、28，全部都是数位 background 出来的，所以都是 Facebook 很熟悉啊，微博、微信啊、Twitter 啊、Instagram 啊这些东西非常非常熟悉的。但是我们并没有很强的是传统媒体出来的，我们并没有什么20年的编辑啊、30年的记者啊什么的。所以我们既然公司到了一定的规模了，接下来是不是应该要 hire 一些传统媒体出来的40岁的、45岁的、50岁的很有经验的那个所谓的新闻工作者过来加入我们。我们公司内部大家在讨论这件事情，讨论半年，一直还无法确定到底要不要稍微找一些大人过来陪我们做这件事情。然后没想到开董事会的时候，我们丢出这个 idea 的时候，那个华盛顿邮报总编辑他自己55岁哦，就我们以为他会 support 这个 idea 的，结果一讲完之后，他就非常非常荒唐的一直摇头说 No， 你在开玩笑吗？你们2个人就指着我跟我的总编辑，我32，他35，说你们2个人 are too old， 你年纪都已经太大了。你们要是在矽谷的话，你们都已经是 dinosaur 了。他用的词是你们都是恐龙了。我说这个产业，社群媒体、数位媒体是一个 young man's game， 是一个年轻人的游戏。你们在矽谷发现，你就会知道，所有矽谷在做社群媒体的 Facebook、Google 啊，他们的成文规定都是只 hire 25岁以下的。你永远要 hire 一个年轻人，你觉得有冲劲的，然后去训练他做
媒体做新闻，也不要害一个50岁的，然后再让他重新学一个语言 ，Facebook 这种东西，永远害了年轻人，永远害了年轻人。然后，所以他给我们讲的最后一句话就是 YouTube too old， 永远不要害了一个比你们年纪还大的人。然后这是一个很大很大的冲击。通常在台湾的话，大概创业30几岁算年轻人，但是第一次有一个投资者跟你讲说，那30岁就已经太老了，这个产业未来是属于年轻人的，25岁以下才会是未来的创业的一个来源，就是非常非常有趣的一个那种中西文化的一个价值观的一个差别。像子伟谈到数位媒体这件事情，因为就像刚刚子伟到我们现场之前，先跟我们劳动局大家长赖香明局长先见面，那时候我们赖局长第一句话就说：“哦，关键评论网你们讲话很呛。”所以我在想说，是不是数位媒体都会比较，可能贵公司的定位会比较 critical 一点？你们要怎么去拿捏在台湾诸多媒体当中，你们的观点是怎么去掌握的？你们有没有内部什么样的机制，或者说有没有什么样的方式去维护整个公司对于一些事情的主观意识或者一些看法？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坦白讲，我不觉得我们呛，我们的目的从来不是要去刻意的批评别人。我们到现在我们选文有一个精神一个表。我们上班的第一个礼拜的时候，我们就用手写，然后到现在都还贴在我们编辑部后面的一个海报。然后所有我们选的新闻也好，或者是我们选的那个观点评论影片也好，都要符合3个重要的那个 criteria。第一个 criteria 就是，这是不是一个明天早上起来一个平均台湾也好，或大中华也好，一个读者看完之后有一个 message。他觉得，就算他不喜欢，他不赞成，但是是值得思考的。这个新闻是有他为什么要称为新闻或者是观点的一个原因，他一定要有一个原因。那一定要符合第1条，否则的话我们就不会放上去，95%会删掉了。然后我们还真的试过，你会很 surprise， 在传统媒体上面，光是第1条这个 criteria 就会删掉来95%的新闻了。举个例子，我们在翻大电视台经常看到的什么刑事记录器最壮的影片。这就是一个我们需要知道的嘛。我们看完之后没有特别收获的，所以这就删掉。然后什么可爱的 YouTube 影片，哪里台南有什么可爱松鼠，哇，它吃一个果实好可爱哦，没有必要知道。那没有必要知道，我们也不会放上去。然后还有什么？最喜欢上头条的什么 AV 女优来台湾，不会放上去，这个不需要知道，应该不需要知道吧？Anyway，所以这种就是我们觉得是没有一定存在的新闻价值，我们不会放上去。那第一个 criteria 是这样子。那第2个是，既然这个新闻或是议题重要的话，我们有没有尽量的去呈现这个议题背后的不同观点？所以举个例子，战中的时候，我们是会光明正大的写，说这个是战中，这个是战中的所有时间表 facts， 事实上到底发生什么事情。然后这个是香港媒体的观点，这个是北京的观点，这个是台湾的观点，这个是外国媒体的观点。我们尽量把背后的所有立场观点跟你讲，然后我们尽量把它报道到 balance 到，你会知道每个观点是什么。你可以赞成北京，讨厌北京；赞成香港，反对香港。我们没有要洗脑你，但是我们就尽量把它全部列出来，然后你自己去判断吧。所以公司内部的一个编辑精神，有一点像是我们都会开玩笑说，有没有办法让读者自己决定？他的精神应该是自己决定。然后到最后的文章结尾的时候，我们尽量跟读者暗示说，我们选这个新闻也好，或是选这个评论跟观点也好，我们到底有没有在文章的结尾的时候暗示给读者说，为什么这个跟你有关？为什么你应该要看？为什么香港发生战争事件的时候，它对于台湾是个有趣的借鉴？为什么中东发生暴乱的时候，对于台湾的经济或是石油是个有趣的一个借鉴？有没有尽量做这个关联性？所以要说我们的立场或者是我们的精神是什么，就真的就是我们有没有尽量把，就算是你喜欢或者你不喜欢的观点，我们不会去批判它，然后尽量把它放上去。我觉得举个最好的例子，半年前大家在吵那个多元成家的时候，那你可以想象，80%会投稿来的年轻人，我们这一辈大部分都是赞成多元成家的，我们这一辈大部分都不会特别反对 gay 啊、lesbian 啊什么之类的。那所以我们放上去的文章。过滤掉之后，选几个我们觉得比较代表性、有很明确逻辑观点的，我们就放上去。10个有8个都是赞成多元成家的。还真的有人投稿过来说，他从社会学、心理学跟宗教的角度来解释为什么他是反对多元成家。
那他没有新三色，他没有情绪化，他没有谩骂，他是非常非常 calm 的，根据他的逻辑来解释说为什么从他的角度，他觉得这个很重要。那我们的所有编辑团队，我可以很坦白的讲，看完之后，我们是反对这个立场的，我们是反对他的观点。但是我们看完之后觉得，他确实有他的论点在，他确实有他的 argument 在。那对我们的读者而言，我知道我们放上去这个观点之后，我们会被骂的。但是要不要放？我们就同样玩还是放，因为这个是我原本或许是蓝的，然后我也偶尔可以了解一下绿的观点是什么嘛。或许我偶尔是偏台湾的，我偶尔可以了解那个北线观点是什么。我们就是要回到媒体当初一个本质，就是我尽量告诉你所有的不同的观点，你自己去判断你到底喜欢什么，我反对什么。假设我们明明知道读者只喜欢这个，然后我们永远为了不要被骂，或者永远为了讨好读者，就只给你偏左的东西。那我们久而久之，我们就自己变成一个我们自己想要改变的媒体嘛，就是我们自己会 self-censor， 就是我就是有个特殊观点，我就是永远只遵守这个观点，然后我永远不在乎另外50%的人，那当初创业就没有意义了。所以它背后的精神就是这样子，就是你可以不喜欢，你可以不赞成，非常经常我们自己放上去的文章，我们自己也不赞成，但是它就是有一个论述，我们觉得看完之后，就算你还是不赞成，但是你可以多一点了解说为什么跟我们不一样的人会这样想。然后或许因为这样子有更多包容心，然后有更多了解，然后不要整天在台湾社会里面就是骂来骂去啊、指责啊什么什么什么，然后越来越两极化。其实关键评论它有一个多元的坚持，但是它绝对有一些挑选文章 criteria，它有一些原则吧。